他有高中同学啊，白痴！太靠背哦，他有高中同学，好看吗？我觉得他同辈来。小一点。对。你也是啊，那个长裤也很方便，跟我这样。片长裤也全都是透明裤。那里刚刚。好机会啊！加油！然后里面分数最高哪一队？还有机会啊！